日本北部山区发生山火，当局部署了1400名消防员和100名自卫队人员，全力展开灭火行动。这场大火呢，已经连续燃烧5天，直到今天还在燃烧。截至今天清晨呢，火患的面积呢已经达到了1373公顷，比前一天增加了7%，有至少8栋建筑被烧毁。这场大火威胁着太平洋沿岸大锤町的居民区。这个地方呢，在2011年3月经历了日本历史上最严重的地震和海啸，失去了近1/10的人口。目前镇上人口1/3，大约3000多名居民呢接获疏散令。虽然自卫队使用直升机灭火，但干燥的天气和大风呢助长了火势蔓延。至于起火原因，目前还在调查中。